开始哦，咱来看天气哦。原地有七个大量的天气，对早暗就开始搁再落雨啊。中央气象局是讲，因为有水汽刷到台湾，今仔透早伫北部、东平拢有一个低渐雨。伫淡水透早讲温啊九度九尔，是全台湾平地上低温。不过明仔就是拜一的日时开始，这个温度会小快回升。也毋过到跨年尾，这个温度上低差不多13度，马车的民众一定要注意。连续了半个月雨，真无简单停一天，雨伞又搁爱退出来。气象局表示，受到水汽刷来的影响，昨暗北部又搁变作炎热的天气。今仔透早淡水只有九度九，是全台湾平地上低温。不过爱到明仔载拜一日时开始，温度才会回升一到两度。那明天清晨哦，由于受到辐射冷却的影响，各地的气温呢还是会比较低一点哦。那尤其是西半部的平原空旷地区，低温可能还是有机会在10度附近。礼拜二就是跨年尾，气象局表示，跨年尾到透早气温差不多13到16度，元旦八星期北部嘛只有13度，中部14到15度，南部会当到16度。准备出门参加跨年甲元旦星期的民众，一定要穿较少嘞。跨年夜这一天哦，在整个西半部以及宜兰地区，低温还是只有13到15度。大致上来讲，多数的时间是以云量偏多，大概多云到阴天的状态为主。你这几天这么寒，又让心血管疾病患者发病增加。台北市甲新北市对着日头早到站九点，拢总发生28件猝死案件，台东某7个人送病不治，大部分是老大人。医术服药民众一定要穿较少嘞，有运动习惯的人上好是等温度回升了后再来出门运动。记者叶如琪客访台北报道。